在怪物王国中，每个怪物都有一个战斗值，像它战斗值就是8，像它战斗值就是9。一天，这两只小怪物去攻打城门，城门很坚固，必须是战斗值在15以上的怪物才行。怎么办呢？这简单，只要俩小怪物一合体，变成一只大怪物，战斗值就能合起来了。8+9=17，大于15，于是城门就被攻破了。在刚才的过程中，解决问题的方法就是团结，小怪物加小怪物就等于大怪物。进了城门，接着得过桥才能到达宫殿，可桥只能承受战斗值在10以下的怪物，于是大怪物就将小怪物8取了下来，那剩下的就只有小怪物9了，这样两只小怪物就可以顺利通过了。在刚才的过程中，大怪物减掉一只小怪物就等于另一只小怪物。这种大小怪物加加减减的方法在解决算式问题时非常有用。比方说要你求5+几=21，由于加法越加越大，那21就是最大的，是大怪物，5就是小怪物，而缺的则是另一只小怪物。要求它只要用大怪物21减去小怪物5就可以了，算一算等于16。加法算式你会分析了，那减法咋办呢？再看个例子吧，由于减法越减越小，那12就是最大的，是大怪物，3就是小怪物，而缺的则是另一只小怪物，要求它只要拿大怪物12减去小怪物3就行了，算一算等于9。刚才的分析方法就叫大小怪物分析法，这个方法的关键就在于搞清楚谁是大怪物，谁是小怪物，而判断的方法就是加法越加越大，减法越减越小。比如要你求几减10=12，因为减法越减越小，所以缺的是最大的，是大怪物，而10和12则是小怪物，要求大怪物只要拿小怪物10加小怪物12就可以了，算算等于22。好了，大小怪物分析法就讲到这儿。总的来说有两点，首先你得会用加法越加越大，减法越减越小来判断谁是大怪物，谁是小怪物，其次要求大怪物只要拿小怪物加小怪物就行，而要求小怪物则得用大怪物减去另一只小怪物才行。怎么样，明白了吗？明白的话就赶紧动手试试吧。